you to know how I feel. Though I may say it, I just think that I might have to spell it out for you. So listen here. I want this all to be crystal clear. 来到新竹了。哎，这个房间比我想象中的还要大，有点开心，真的还蛮大的。我本来想象的大小大概是这个房间现在的一半。Room to rent下，这边一进来就是厕所，然后我的行李，再来就是房间，然后这个床感觉好像是两个单人床并在一起嘛，它就真的还蛮宽的，应该可以躺四个女生没问题。再来就是噔噔噔噔噔。这个小沙发去拍起来比我本人看再小一点点，真的大概是这种感觉，是这种宽敞程度。因为我上一次住饭店住到过敏，所以我这次选了一个纯净客房，更多倍的空气滤清的感觉，然后希望我今天不会过敏。我本来有一点担心，就是这样深色的木头会太重，但是我今天这样有点爱上这个深色木头，深色木头色，觉得这样子的比例搭起来很好看呢。我现在心情很好。洗发精、护发的、洗澡的、我的浴巾、小鹿斑比，然后我的盥洗用品、化妆品跟身体乳，以防过敏发生。我刚刚超级认真在用电脑工作，可是我完全忘记录影。可是我必须说一下，我有在工作，我没有躺在那边，因为我上一个画面应该是我躺在床上发呆。我拍完那个影片要用的素材了，现在大概六点左右，天色渐暗，因为现在外面已经变得阴阴的感觉，所以我这边前面有用一个光。然后我觉得我是天才耶，因为我是把灯放在那个白色纱窗后面，这样子打出来的灯就会变成比较柔光的感觉。我真的是佩服我自己，刚刚那个窗帘一直靠近我的相机，可是我的相机只要一靠近我的那个视窗那边就会整个暗掉，我就看不到说镜头里面是什么画面。所以呢，我就拿了一瓶水压在那边把窗帘镇住。我觉得我真的是很聪明哎，就是什么都不会，但是小聪明第一。 Hello， 我现在要来点外送了，现在是6点，我的脚好像太放肆了，现在是6点10分，要吃什么呢？这牛肉看起来很不错哎，意大利面，这间是不是很有名？这看起来不错，角落意大利面，点好了。卤肉饭，炒熟青菜，猜猜这样子多少钱？我有点想再点一个果汁哎，会不会太夸张？好像点甜点，算了，等一下我朋友可能会来找我，如果我朋友来找我，我再来点饮料。哇哦，很多没有看过的外送，有那个耶，马路莲。马路莲是以前我大学很流行吃的，现在新竹也有哦。请忽略我额头上的痘痘，就是我发现我最近生理期前一周跟当周，我脸都会干到裂，就是完全裂开的那一种。然后我今天用完终于脸没有裂开了。我今天的妆前呢是用 Cozy 的安瓶，然后两层 Dr. Wu 的角鲨精华，再来是这个 CeraVe 的一个乳霜，就擦得很厚很油。我脸终于没有裂开了，就是没有那种
干纹，然后脱皮的感觉。Finally， 我等这天等很久了，就是看到自己脸是平滑就很开心。嗨，我要来吃饭了。现在是我要看《披荆斩棘》各第三季的时间。其实楼下呢有一个酒吧，就你可以点纯酒、啤酒、红白酒、威士忌之类的，我超级想要点的。但是碍于我明天早上就是很早很早很早我要去做色彩分析，然后我要拍影片，我觉得要是我如果起不来我就死定了，所以我今天晚上不可以喝酒，但是我明天晚上可以考虑喝一下。我起不来了，我天哪！我发现这里给人空间感很大的原因，好像是因为它挑很高，可能比一般的饭店有多了60公分左右，就感觉整个怎么讲，头顶没那么压迫。然后现在是8点多，我正在犹豫。说我现在要不要去洗澡，因为我朋友等一下9点半可能会来找我，那我洗澡大概花30-40分钟的时间，还是要他走之后我再去洗澡呢？我这样再犹豫下去我就不会去洗澡了。对啊，明天要早起。你就是龟兔赛跑的兔子。现在是大概11点半左右，我朋友刚来，然后聊了一下，他跟我分享他生小孩加月中的一些经验嘛，把我吓死欸，救命啊！然后我现在房间现在有点乱，我应该要把明天要带出去的东西收一收，准备睡觉。但是我想想再看一下《披荆斩棘》的哥哥刚刚在全家买的宵夜，这个。其实我觉得2倍浓 cheese 好像没有黄色的那个口味好吃。然后我最喜欢的小馒头，其实我从小到大最喜欢吃的小零食。可是我喜欢的也蛮多的，一枚 QQ 球也很好吃，健达出奇蛋的那个巧克力条也很好吃。早安，我今天头发很蓬。昨天是用 Aprilia 的洗头，然后发膜是潘婷。今天呢是要去做色彩分析的日子，我超级期待，我等这一天等好久，我超开心的。好，我现在呢要来吃早餐。首先呢，2条冰晶番茄，就是我最近在试吃，看有没有美白。然后再来是我的那个外出专用大麦若叶酵素，日本买的 ，and 海苔肉松沙拉，反正面包，我其实超级喜欢吃这种面包，可是开始营养咨询之后我就比较少吃，然后现在就是在外面，所以可以买，开心。其实我大概剩10分钟可以吃早餐，等下就要直接出门啦。它跟颜色有达到哪一些的协调性？老师说有一些颜色会可能在素颜的时候穿会觉得可能是有一些
气色感觉不好的状况。印象比较深刻的有哪些颜色？就是觉得像这样，然后就是那时候我会觉得太细了，有点太密集的感觉。对，因为我觉得那时候我看照片，我就觉得毛的穿很好看，可是我穿到身上，我觉得。一直整个觉得怪，对喽，好紧张，紧张，紧张，刺激，刺激，刺激，好期待，最期待的，最期待的环节，因为它会很明显，那个脸色突然变差，有可能的哦。好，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春色调，偏暖、偏明亮、干净、清澈为主的颜色。秋色调偏暖、偏暗、带灼感的颜色。夏色调偏冷。然后偏明亮一些，冬色调偏冷、偏鲜艳、微微暗、干净、清澈的颜色，超明显，一把属于一关就测得出来。四季色彩坐落在春天的这个象限，找到了，耶、yeah! 好，那我们就来进阶着看三个春色里面，我们今天要十二分类了。是先看一下您适合的分量感的大还是小。就是为什么我染有一个最浅的金的头发看起来好黑啊？我好像不适合这么金的头发。好像有点太紧了，我看一下。好，因为我这个好像是原本是染橘色，然后褪掉剩金色的时候变这样的。对，的确它会让脸色感觉比较的明亮、很好看，没有错。对，但是有点像是你的肤色跟你的发色，它没有边界感的。打成一片的朦朦胧胧，甚至会有点显脸大的效果会出来。但您的发色又不能太深，只要一深就显老气，只要一深就显老气，顿时加五岁。然后我也有点脸有点 hold 不住，对，在这个区间，好像这个是我比较正常的，就是比较偏向不会出错的安全牌的区间，对对 对, 對，我就是染这样，好紧。我是适合这边这个轴线下面的，有打勾。对，然后这个算是我的可以参考的，可以试试看的。对，因为可能现在目前还是走这种比较身体线条没有那么明显的这种穿搭，也会很合适。但是慢慢的可以往上面这种偏气质感觉的方向，腰线标的比较明显的方向。其实要轻松一点的话，这个也是 hold 得住。可是我个人蛮推荐你可以走类似像这样的感觉的线条。对，我现在要来分享做完个人色彩风格分析之后的心得。完全先说结论，就是我觉得只要目标设定清楚，完全
物超所知，就是我可以问老师超多问题，就是从我的发色到妆容到穿搭配色等等的问题，我都可以就马上得到解答。我会想要做色彩分析的原因是因为我有九照机嘛，那其实我在可能拍影片拍照片以外的时间，我大部分都是素颜的，然后我就发现我在素颜的时候穿某些衣服脸色看起来超暗淡超惨，气色很差，但有些衣服又还 OK， 可是我有点抓不到那个概念，就是我有化妆的时候我可以抓我适合什么衣服，但没有化妆的时候我自己有点难去抓。再来我做完之后我觉得好险我没有去国外做，因为如果是去韩国或日本的话，我语言没有那么通，就是我要问一些很 detail 的问题的时候我可能表达不出来，然后就算老师可以解释我可能也没办法完全听懂。那我现在的风格是大家可能近一两年比较看到，就是走一个很粉嫩色彩缤纷的风格，但是可能你回溯到2016、2017到现在2023六七年间的时间，我是慢慢不断的在转换的，穿一些比较不适合我颜色，然后再穿适合我的颜色，然后这样跳来跳去跳来跳去，然后经过六年慢慢的磨练，花费了非常多的金钱之后，我找到现在的风格。色彩分析的过程就很像我这几年的一个验证成绩单的感觉。但是如果我更早做这个色彩分析的话，我可能这条路就不会走得这么长，就不会花这么多年的时间。所以我觉得像这种个人风格分析色彩分析的话，就是适合你想要在短时间内找到一个最适合自己最舒服的样子，或是你有想要打造的形象目标。我觉得我整个做下来是非常喜欢非常满意，然后就是如果你不想一直狂买衣服，然后又买错又不知道到底是不是适合自己，其实真的可以花一点预算来做这个，因为你这样就省了非常多买错衣服的钱。好，以上就是我的心得，如果有任何问题再留言跟我分享，然后我会把老师的资讯都放在下面，大家可以找他预约。已经色彩分析结束，现在大概是3点，大概是从今天早上9:30分析到2:30左右，就是做蛮完整的，从色彩到脸，然后骨骼跟穿搭风格的分析，然后我真的累爆了，很像上了一整天课的那种感觉，所以我现在在吃饭，吃咖喱汤，然后还有可丽饼。啊，我本来想说，我今天拍完之后，我要来个新竹闲人，结果闲人完全没有体力，闲人等一下吃完饭就要睡觉了。One day we gon' make it. We just gotta grind for that paycheck. Mama told me one day I'll be famous. Remember when she used to say she hated. Hi. 我睡到7点多左右，睡超久的。然后我叫了外送，现在8:30。这个饮料呢是叫做半菌跟春芽冻的金炭子饮料。然后我会点它是因为，我看到它是金萱茶加碧螺春，我是笨蛋，我真的是笨蛋。我刚刚想说为什么我这个料这么多，然后好像是我 double 了寒天，它本来就已经有一份寒天了。我觉得喝起来它尾韵有一点甜甜的，不知道是不是寒天造成的，不然如果单喝第一口茶的话，我是觉得还不错。尾韵那个甜甜感觉好像没有那么喜欢。好，然后再来，我真的很荒谬，我来新竹一直点外送，我今天是新竹外送之旅，角落意式厨房，然后我点的是辣酱双倍嫩鸡意大利面，然后它的辣酱好像是墨西哥辣酱，它上面的介绍是说是招牌，然后因为我看它的那个色泽跟香味都感觉还蛮不错。那个外送时间太久了，面有点软掉，但是如果外送近一点的话应该还不错吃。然后可能我觉得比较有一点台湾改版的意大利面。我说错了，我现在不是看哥哥，我现在在看再见爱人。4年差不多。那其实我们的矛盾也是从搬了城市，从北。我俩的问题是在于，我俩都各自有自己很快乐。
有一点辣，但是不是辣椒的那种死辣，还蛮好吃的，吃了一点辣，然后一点麻麻麻麻麻，还不错耶。如果我住在这附近，我应该会很常叫，而且它的奶油口味看起来也很好吃，超爽的。你们看我的啤酒，我好开心哦！就是呢，我刚刚就想说，哇，已经要十二点了，我要赶快下去买。然后一下去就超多人在楼下，然后想说，哇，好紧张，好多人哦，我只有一个人。然后就走过去那边，然后跟 bartender 就说，哦，我想要买酒。他说你想喝什么？我说是不是有啤酒、红酒、白酒？他说对。然后我就说，嗯，我想要喝啤酒。然后他就拿四个啤酒让我选。他说你想喝什么？我就说，嗯，我觉得我在犹豫。Corona 跟 Asahi 这样子，然后他就说那就都喝啊，然后就把我打开，然后就请我喝，超爽的耶、欸、我怎么可以因为这种事这么开心，就我就觉得很开心，有一种小确幸的感觉。然后我现在要配我的这个在全家买的北海道鳕鱼起司条，边喝酒。就我在来这有看这间饭店的一些评论，然后很多人都会说服务不好，就是没有到位还是什么的。但是我从昨天入住到今天我去点外送的时候，其实那个外送员送错了，柜台就有帮我马上打电话给那个房客来交换。我都觉得这间饭店我遇到的服务人员都非常的亲切，然后就我看起来很需要帮助的时候，他们就会来说请问有什么需要帮忙吗，就是我觉得还蛮好的，没有像留言讲的。我现在对这间饭店的评价是这样越来越高，我就觉得住起来很舒服。That is 4 hours to wear wavy tricking bases. Furnished ourselves on my own time. I made shifts. Shooting for the moon, gon' turn this Honda to a spaceship. Shorty won't fuck with me. I just won't get some rain and sleep. Shit, low free, yeah. Say what I want, then I get what I want. It's too easy, yeah. Baby, you know I'm a G. I gotta double them C's. She wanna put it on me. 我觉得我今天过得好开心哦。就是早上一早起来，然后做事，做那个身材分析，就更了解我自己，然后也跟我自己对自己的了解是吻合的，然后也认识老师，算认识新朋友那种感觉，有点充实。我回来就立刻睡了一个午觉，吃了两个都还蛮好吃的外送，看喜欢的影片，喝喜欢的酒，然后等一下就可以这样安稳入睡。现在来化妆，然后我刚刚发现我的那个盥洗包的这个洗澡洗头护发还好好的粘在这上面，我先拆下来好了，免得我等一下忘记。噔噔，他们就是长这样，三个很可爱，是可以拆的，这样打开，然后这边打开，然后倒着用，这样还蛮方便。但我再观察一下它会不会漏，就是。我会把它带一带去，然后粘的跟这样按压的时候，它怎么样？产品很好挤出来，不会说我要很死命的压，然后就卡，然后挤不出来的。好的，我决定我要录我最近怎么化妆，我超久没有录化妆的。首先是这个日本品牌的一个绿色隔离霜，都这样子。大概一点点就可以了，因为它蛮遮泛红的，然后它闻起来会有一点点那种精油的味道，淡淡的，就差很多。立刻提亮，擦完就是这样薄薄一层气色提亮。然后因为我这颗痘痘太大了，先压一点遮瑕膏，嗯，好多了。黑眼圈跟小瑕疵都各上一点，这是肌肤之钥的，应该是眼部遮瑕。我挑的色号它不是最白的，有一点带黄，可是没有关系，就推开就好。然后这个遮瑕是超保湿的，我好像从2020还是2021用到现在，简简单单的遮瑕完大概长这样。那这个遮瑕膏我觉得它就是非常保湿，但是可能我选色号的关系，它没有的应对到所有的瑕疵，就譬如说可能比较深咖啡色的痘吧可能就不行，但是如果是这样红红的痘痘跟一点点泛红的那种东西
就可以稍微遮一下。现在终于抓到用这个粉霜的一个小诀窍，第一用量不要多，第二要用手上，然后就反复的用那个温度去让底妆融入在皮肤里面，看到吗？我刚刚脚架这样往下降。我的外送来了，我先去拿外送。我现在那个底妆的状态就是隔离霜加遮瑕嘛，然后现在这样是跟朋友出去吃饭完全 OK 的，感觉有很淡很淡的妆感。那如果拍影片的话，妆感要再重一点，所以赶快上粉霜，来这样就好了，然后这样。我真的上太多了，难怪脸很干。这样其实有点太多，分一点过来。我的色号是201，哇，整个又再白了一点。好的，现在就是稍微上完底妆之后，皮肤有更有妆感的感觉。那我现在先去吃饭。哦，你知道吗？我昨天在那边喝啤酒的时候，就自己喝很开心。可是，我就喝到一半，喝到第二瓶的时候，想到我们要拍影片，我这样喝明天会肿到不行。结果果然今天早上起来有一点水肿，还是把眉毛画完再去吃饭好了。然后我最近画眉毛都是从下面先描边，然后描到眉尾，就是我会用眉笔勾勒一下整个眉形，就刷开，让眉毛淡淡有颜色就好。然后再用染眉膏，染眉膏是我今年买的爱杜莎的这个，我觉得爱杜莎的这个染眉膏颜色蛮持久的哦。嘿，有没有？这样就我来吃饭了。但是吃饭之前，我要吃这个冰晶番茄。我早上起来忘记吃了，早上起来好像连水都没有喝。今天的午餐吃便当，我刚刚用手机滑超久的。我想说，我想要吃一点清爽的东西，因为昨天晚上吃的太丰厚了。我还吃了宵夜呢，然后饮料呢，我点了一个金茶舞的金萱茶。我点完收到才发现，金茶舞是金城武的谐音吗？我来喝喝看。哦、oh, ，OK， 因为它的介绍上面写金萱有个奶味，就有点像尾韵会像奶茶，所以我觉得我昨天晚上喝的那一杯金萱，它有一个甜甜的奶味，应该也是那个金萱茶的味道。这个奶味很奶，就真的很像你喝一个奶绿的感觉啊！我以后不要点这个有奶味的，就是没有那么喜欢，但不会不好喝，就是可以把它喝完，但是不会点第二杯。吃饱了，我要去把妆化完。然后，哦，这里好舒服，舍不得走。我今天比较晚 check out， 我今天是4点 check out。眼妆的话呢，我今天要用这盒眼影，然后这个眼影是我今年5月之前，还有这个月我都是用这一盘，它是那个15号，但它其实在眼睛上这没什么颜色，它只是稍微有一点眼皮稍微提亮，然后有一点深邃度那种感觉，会让眼睛没有那么泡。可是这样子从镜头看，你根本就会看不出颜色。通常用是用这个跟这个这两个色，就是一个打底一个加深这样子。然后其他颜色的话我比较少用，偶尔会用这个。稍微画完眼影长这样，就是下眼影也加一点，然后让眼睛看起来更有神。那这个眼影我觉得我没有到超级推，就必买那一种，但就是简简单单、干干净净，日常要用 OK。再来这个是，这两个都是我在韩国买的，它是亮片眼影，就有时候我还是想要眼睛亮亮的，就沾一点，然后放中间这样子，放中间。我刚上多一点了，这样有看得出来吗？
反正这些有点颜色啊亮亮的我都是画给我自己看，就是自己照镜子会满意，可是有时候透过影片可能就没有办法呈现。然后再来就是腮红，腮红呢我觉得好像是因为最近准备要入秋冬了，对，今年五月之前呢我用的腮红都是这一颗香缇卡的这个淡粉色，就很有很淡很淡的气色这样。然后后来五六月就去日本买 RMK 的这两个，就比较橘土一点的颜色，然后还蛮适合我那时候染橘色的头发。去年一半开始吧，我跟我朋友聊天就说我们觉得我们自己的这一段感觉脸变长了，就是你知道可能胶原蛋白流失或什么的，以前脸可能在更长，然后现在就觉得好像这一段脸又比较长，所以一定要上一点腮红让脸看起来短一点。哦，它其实就是很淡，可是它有这样那脸这样提起来的感觉，有吧，是不是腮红很重要。然后我会画高一点，对，然后我鼻子会画一点，因为我懒得上鼻子的修容，但是我又不想要鼻子看起来很长，所以我就上一点腮红在这。好了，搞定。OK， 唇膏我想要用我新收到的一个韩国的 AOU 牌子01，它好像是水亮感。看起来还可以，因为它是长这样，它没有任何刷具什么的，所以我先用棉花棒。好的，再来是睫毛膏，是 Maybelline 的咖啡色，我从今年二月在日本买就用到现在，我觉得很棒哎，就是不需要用底膏，然后有时候烫睫毛器也不太需要，它就可以这样维持很翘。可是下雨天不行，下雨天碰到湿气就噗，但就是一般来说很 OK， 耶！哦，好了，我要来把哦，太亮太亮了，我要来把音乐关掉。每次拍影片最讨厌的就是不能听音乐。给你们听我刚刚在听的，看你们有没有听过。你们有听过吗？是徐良跟小林的《飞机场》，这我大学的时候超爱听的，结果我上次问我朋友，没有人听过。我想说，到底这么好听的歌哎，然后还有另一首是，有听过吗？算了，我觉得应该没什么人听过，因为我前几天发 IG 也没什么人听过。好，反正这就是我这首歌叫做321对不起，徐良跟小林的。然后反正这是我大学超爱听的歌，没有人听过。然后我想说我是活在我自己的世界里面吗？就是我是用 YouTube 听的，然后我想说这不是 YouTube 上很常播吗？我一开始听是因为那个披荆斩棘的哥哥徐良有去上，然后我就整个回忆杀，真的是，这不是我的青春回忆，因为青春还有其他的，可是就是有一部分都在听这个啊、哦。好，就我在之前自己没有人懂，我好伤心。我要来退房了。三天两夜新竹之旅结束，拜拜啦房间。我觉得这里超舒服的，然后我看蛮多人在这里用电脑。会发行李太远，我现在已经退房了，然后我在那个交易厅嘛，就是他那个 Happy Hour 可以待的地方休息一下，然后我再想一下我要先叫车去高铁，还是我要在市区再晃一下。我现在先休息一下，我刚暴收行李耶。虽然整个装潢的风格不是我的菜，可是我觉得他把它弄得很舒服，就是一种很舒服的感觉。然后 Happy Hour 的时候这边大概是90%，所以我在 Happy Hour 的时候没有下来，可是感觉大家都在这边过得很自在。Oh my god， 太扯了，怎么可能，太扯了。就是我想要喝这家饮料，然后我请 Jessica 带我来，结果他有开哦，可是因为他有大量订单，所以他不接内容。太扯了吧。And all I ever wanted was everything
饱了，超级饱，超级胀的。我觉得这家的面条还蛮好吃的，但是汤因为它是鸡白汤，比较原味的感觉，我觉得可以再咸一点。但是就因为整个比较浓，所以我没有全部把汤喝完，但整体上还是蛮好吃的。然后这一家旁边就是三间都是好像这边蛮有名的店，隔壁是日式意大利面，在隔壁是另一间豚骨拉面，然后也是蛮有名的，就这边吃东西好方便哦。然后我实在太饱了，我现在在这边走一走，等一下再回去找 Jessica 拿我的行李，然后去搭高铁。嗨，我已经到高铁站啦，我要北上，结果我刚刚走成南下的路口，所以我现在走联通到中。